好，我是 Brian， 欢迎来到烘焙厨房 briancuisine.com。今天我要推荐给各位是一道相当精致的这个饼干点心，是巧克力黑森林软饼干。那我为什么会称它为精致的这个饼干点心？跟一般的饼干做法不同的是，我们在整个配方里面用了这个大量的这个78%的黑巧克力，跟我们这个面粉的比例来讲，其实它的是数倍之多的，所以它整个的风味上非常浓郁。跟着我的 step by step， 你也可以轻松完成它，希望你会喜欢。今天为各位示范这份巧克力饼干的做法，其实它并不困难，不过比较容易失败，就是在巧克力加热这个部分是比较多人容易失败的。因为一般我们的巧克力在加热过程里面很忌讳，就是你过度加热以后造成这个可可跟这个油脂分离，它是一个不可逆的现象。那一旦分离之后，你加热出来的这个巧克力做出来的质地呢，可能就会比较粗糙，甚至是无法成型的。那这份饼干配方也是过去我在这个经营咖啡馆期间卖的最好的这个饼干产品之一。那首先我们就是把这个78%的黑巧克力呢，跟我们的这个室温奶油放在一起，然后我们要采隔水加热法来融化这个巧克力。那一般这个巧克力在融化的时候有一个重点，就是你的加热的过程当中要保持搅拌。那你只要加热到你大概看到巧克力融化95%的时候，就需要离火，不要加热到完全溶解。一旦你的巧克力到完全溶解，你才离火的话呢，它就会造成这个油脂分离，所以很重要，这一点一定要留意。现在我们的这个奶油的部分已经慢慢的溶解了，然后巧克力也明显的溶解，所以很重要就是你的奶油一定要在室温。如果你是冰的放进来的话，很有可能你的巧克力溶解了，可是你的这个奶油并没有溶解，所以一定要用室温的奶油。好，现在我觉得这个巧克力大概已经95%都融化了，我们就不要继续加热了，我们马上把它从这个水浴法里面把它移出来。然后一离开之后，它上面还有一些没有融化的巧克力，我们就利用这个波的余热呢，把它搅拌到溶解。那这个是最保险的一种做法，就是不要在上面搅拌，这样会过度的融化。好，等这个巧克力大致都溶解之后呢，我们就让它在旁边放凉，待会来跟我们的其他材料做混合。这个步骤我们要准备是这个粉类材料。那我今天的这个面粉，我使用的是高筋面粉。那各位也可以使用中筋面粉，就是不要用到低筋，因为我们今天做的是软饼干，所以中筋跟高筋面粉会比较适合。那我们把这个高筋面粉放进来，然后泡打粉。这个泡打粉是造成这个饼干外面裂痕的重要关键，所以不可以省略。然后再来就是一般的这个即溶式的咖啡粉。你把这3个粉类混匀之后，我们待会一样就来跟我们的材料做混拌。这个步骤我们要操作的是我们这个鸡蛋的打发跟待会加进砂糖的打发，然后鸡蛋的部分确定就是一定要在室温的状况，这样它待会在混拌的效果上才会是乳化完整的。那我们就用手持打蛋器把它高速打发大概2分钟的时间。大概2分钟之后，我们现在的蛋液是非常细致这个乳霜状况。然后我们这个时候呢，就是把我们的这个砂糖加进来，砂糖就一次下去，下去之后一样再打发2分钟的时间，一样是用高速。大概2分钟之后，我让各位看一下它的这个乳霜的状况，就是你拿上来的时候，其实它会像这样子缓慢的滑落，像这个是乳霜状况非常完整的情况下，像你做出来这个饼干的这个绵密度呢，才会是理想的，所以这个非常重要，一定要把鸡蛋打发到这个程度。那我们就来进行下一个混拌。这个步骤要把这个融化的巧克力拌进我们前面打发的蛋糊里面，所以它这个巧克力也是一点微温的，所以它有了这个良好流动性，我们就让它一次全部都下去。然后巧克力酱都下来之后呢，另外一个放进来就是我们的这个香草精。
那如果你不想用香草精，你要用这个香草豆荚这个香草籽，当然也可以，但它的成本就会再更高一点。那这个动作就是把容易沉底的这个巧克力酱跟我们的蛋糊，把它彻底的混拌到颜色完全的均匀。好，现在我们混拌到这个巧克力的蛋糊已经均匀之后呢，没有沉底了，我们就把前面预拌好的这个咖啡面粉放进。一样咖啡面粉放进来之后，我们就把它拌匀到看不到粉状为止。那各位可以看到，我在搅拌的时候，尽可能都是顺着同一个方向，从这个钵的旁边或底部挖上来，就是不要乱搅，因为其实这样子出来的这个面糊会比较容易滑顺。我们现在这个面粉已经都被吸收到这个巧克力蛋糊里面了，我们就把最后2个干性材料放进来。这个是 semi sweet， 就是一个微甜的这个耐烘焙的这个巧克力豆，那你也可以用前面的这个70%巧克力豆没有问题。那所以这个是比较像牛奶巧克力，你就把这个牛奶巧克力放进来。然后今天准备这个坚果是核桃，你也可以用比较贵一点的这个胡桃，把它细碎成这个小颗粒状是没有问题，一样就是在这个步骤放进来。最后只要把这全部的材料混拌到这个均匀呢，就可以准备来做这个巧克力面团的这个成型跟烘烤。好，现在我们这个材料已经混拌均匀了。不过像今天我在制作的时候，这个温度是比较高的，所以如果你在夏天制作这道甜点的话，很容易跟我今天状况一样。那没有问题，我们就把它放进冰箱里面冰凉大概15到20分钟，让它整个的巧克力的凝固状况再更坚固一点。那这个时候我们比较容易做这个冰淇淋蛙勺的成型。那我们现在把它放进冰箱里面冰凉。我们这个巧克力面糊在冰凉之后，它现在明显就是比较容易成型了。那我们现在就来做这个饼干的这个成型。以我们今天分量，我今天使用的是这个大的冰淇淋蛙勺，所以它大概可以完成9片左右。那9片的话，一球的这个重量就大概是90克。那当然，如果你要把它弄成比较小也可以。那我比较喜欢这个大小。那因为它待会烘烤的时候还会再扩张，所以你每一个面团之间要保持1.5倍到2倍的距离，不然它会粘在一起。好，我今天太贪心了，每个面球比较大，所以我今天只能够完成8颗。那这个时间的话，我们来准备进行烘烤。那如果你的面团越大的话，它烘焙的时间就会稍微拉长。不过这个时间大概会介于13到15分钟之间，绝对不会超过15分钟。那我们的烤箱设定温度是摄氏180度，华氏350度。那烘焙的时间就大概介于13到15分钟之间，烤到这个表层有裂痕，然后这个光泽感出现就可以准备出炉。那放进烤箱的中层。我们今天这个面团比较大颗，所以它总共烤了15分钟。所以各位可以看到，它现在这个巧克力饼干的这个表层还是有一点点光泽感，然后有明显这个裂纹，这个才是标准的状况。就是你大概是烤到这个状况就可以准备出炉，无论你这个面团大或小。那出炉之后，我们就让它留在烤盘里面定型，大概需要10到20分钟之后，我们再移到网架上放凉。今天为各位示范这份巧克力黑森林软饼干的做法，其实上并不难，主要就是要留意这个巧克力融化上面的这个温度的控制，以及这个巧克力的选用。那我个人比较建议的这个巧克力浓度是60%到70%之间，如果它的这个可可比例偏低的话，它最后的这个饼干会摊得比较平一点，那最后的这个裂纹也不会这么漂亮。那它是我过去咖啡馆面卖的最好的这个巧克力饼干，那我记得当时的价钱大概一个是在台币70块左右。希望你会喜欢我今天为你做示范，最后别忘了订阅我的频道 ，Enjoy。